今天是2022年9月6日，上午我去家里大荣，把柚子发货给客户。中午就和村里面的人一起坐车去花莲市芙蓉饭店，去围观蔡英文总统。娃娃路碰擦，荣耀花莲。我们中午12点出发，开车到花莲大概1点半了，要开车1个半小时。这台小客呢。跟信德讲讲话。这里是哪里？这里是花莲市芙蓉大饭店。我们来这里做什么？我们来这边了，我们来这边来看我们总统。我们去看总统，走。这是蔡英文、赖清德、林佳龙强力推荐陈才能。拜托。陈才能。可以过马路吗？可以直接这么过吗？可以，轻松。来，走，过马路。这是，我是左拉。Hello， 好久不见，加油加油。结果你还跑过来？没有，我们跟车啊，我们有整台，有三台车。对啊，听说可以看到总统。对。我在。回头剪辑一个影片出来，纪录片。谢谢。加油加油。你是跟谁报名的？要上去拿这个牌子。好，我跟谁报名？我跟那个谁一起。对，一起上去。好。2021年，小晴美颜后展会。1、2、3。大家就是荣耀花莲，那我喊郭老师，你们就喊动算，那我喊郭老师，你们讲好。你们都很会啊，对不对？好，来，那我们总统快要准备可以进场了，还有谁没有就定位吗？好，大家是很开心的来吗？是哈，大概过完哈，会看到小英总统哈，对，就兴奋了没哈。好，等一下我们总统就会到现场来跟所有的好朋友们见面喽。对，你好，今天我去坐一下。他们是记者不一样，他们的识别证是有登记座位区是不一样的。对，你一开始你登记座位区，你要讲清楚说你对，就是不然你在这边你是不能移动的，对，好不好？对，因为我们这边是维安部的，不好意思。来，现场所有的好朋友，我们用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的蔡英文总统。也请所有的
各位好朋友，我们请入座。民进党花莲县党部授旗誓师大会典礼正式开始，给我们现场所有的伙伴们自己最热烈的掌声跟鼓励。我们有最棒的荣耀花莲队，今天我们的台湾队长蔡英文总统亲自来到花莲，要为我们的荣耀花莲队来授旗。首先来跟大家介绍今天到现场参与这场盛会的贵宾，让我们用最热烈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台湾队的队长蔡英文总统。我们荣耀花莲队的队长，也就是未来的县长 Glass Yomaka。 还有我们的国策顾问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卢国基。还有我们的竞选总部财务长江淑君。竞选总部的总干事陈景峰。连线中，二年立委办公室的副主任林玉德，花莲县议员庄之才，花莲县小英姐妹会的会长吴美珠，民主进步党新住民事务委员会的委员洪玉。还有很多很多来自我们十三乡镇市，每一位都是我们的贵宾，每一位都是我们最珍贵的伙伴，给自己最热烈掌声。继续我要介绍我们的荣耀花莲队，有23位非常非常优秀的候选人，上台的时候请给他们热烈掌声。首先欢迎上台的是秀林乡第二选区乡民代表候选人高维宁，市民代表候选人欧彦智，请上台。花莲市第四选区国字头市民代表候选人庄一杰，花莲市第四选区国字头市民代表候选人田真琪，花莲市第五选区平地原住民市民代表候选人谢祖明，周文君，桂林乡第三选区平地原住民乡民代表候选人潘富本，桂林乡东北村村长候选人袁生全。今天这趟上台的是花莲县第一选区县民候选人张美惠，花莲县第一选区县民候选人胡元顺。陈才能，花莲县第三选区县民候选人王格志，花莲县第三选区县民候选人林哲诗，花莲县第四选区县民候选人陈飞平，花莲县第五选区平地原住民县民候选人林姿彬，花莲县民生里理想候选人吴明崇。模拟理想候选人陈文祥，地理镇乐和里理想候选人李建新。我们再用热烈掌声，台上这一群就是我们荣耀花莲队的精英。接下来要介绍荣耀花莲队的队长，我们的县长候选人古老师，请上台。23位最
优秀的精英就在我们的荣耀花莲队，我们先给他们热烈掌声，我们帮忙喊一下好不好？荣耀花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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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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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热烈掌声，热烈加油。我们要邀请贵宾上台跟我们说话，首先邀请上台的呢，就是竞选总部总干事陈景峰。他这一次是扛下了重责大任。咱上近来蔡总统，啊，搁有咱的国策顾问罗顾问，啊，咱的行政院政务委员顾问江淑君，以及在座2020年，咱做伙打拼的台湾会会长。大家乡亲，时光，大家午安，大家好。好。去年年底的时阵，咱嘛伫这个会议啊，吼，也是由咱的 Glass 队长以及咱后壁遮的少年，做伙来拍这个公道。这个公道经过这个团队以及大家努力，小弟代表啊，花莲县总部。接受咱中央总部的表扬，那伫咱的主席手中接下一个贡献最有力的锦标，这是大家的成绩。咱希望大家大声鼓励咱家己一下。但是，美琴过来咱华联的时阵，有介侪人嘛唔知影美琴的能力伫倒位，但是经过十几年的努力。是不是伊的努力拢得到大家的肯定？咱有介少年伊无？当初咱的选票差一丝丝啊，咱卖互当初的遗憾哦，过来再次参选。咱用当初的努力，再加上再一次的努力，好，即届选举会当更加好安尼，好无？好。啊，搁再来是，咱即届选举，甲咱以前的选举较无同。以前的选举拢是大家各种努力来去说服咱的朋友、亲戚，做伙来支持咱当推选的候选人。但是即届较无同的是，即届的氛围是变作国民党甲咱民进党合作，共同来抵抗伫花莲火车头头前迄对球帽阿红阿婆。为什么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因为他所执政的这段期间里面，在华联并无介大的建设，并无引进介大的资源，所以咱华联的收入继续维持足低，那变作即卖已经是全国排名同排名。在安尼情形下，足侪做生意的人也好，做工程的人也好，因拢无法度。来去生存，所以咱有一寡即届无同的力量是来去，即个伫做工程去有人交代，一直做啥物无法度来发展的，即个等于是间接受害者，我感觉做被害者的嘛。好，啊，讲一个就是，伫国民党的政治内底，有一寡因要发挥，但是去有人压掉了。可能大家心内拢知影我讲的是啥，咱卖讲出来是啥。这个人有可能把因的力量甲咱来集合，甲咱来整合做伙，我嘛叫这叫做复仇者联盟。好、哦，啊，搁一个部分是，咱古拉斯是即届唯一原住民，咱推选出来的县市长候选人。最近丰年祭介济，啊，咱去部落行的时候，拄着介济人讲，即届。原住民要支持原住民，你有听到安声无？所以这是因为咱伫华联民进党选举唔捌拄过的风景，所以他讲咱第一个有咱固定，大家坐坐到三间的支持者；第二个有被害者联盟；第三个有复仇者联盟；啊，搁有咱的原住民同盟。咱是不是有机会当拍下这个来选的？大家安听到靠信心无？所以现在我们动作是一个新花莲的运动，咱整合不同的族群，
结合不同的政策，那来抵抗不要的恐惧，那来迎接未来的荣耀，那来完成这个不可能的任务，大家讲不可能的任务，其实你有看过电影《不可能的任务》，同步的结构是不是拢成功？所以人也甲咱讲这是不可能的任务，咱也甲讲谢谢，因为一定甲咱讲咱有机会会成功。好，还有。来写一个记录，咱嘛表现了解好，即届咱嘛来写记录，予咱华人第一届民进党所推选的 GLASS 会当当选，予 GLASS 率领咱华人的荣耀团队会当拍下这个选择，荣耀华人，安尼好。好。最后我是讲，咱来去看下一个，我来看荣耀华人，大家看写一个好来。荣耀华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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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荣耀华联。谢谢，感谢，谢谢。谢谢我们的陈启东总干事，我们要赶快邀请我们荣耀华联队还有一位很优秀的队员，而且有机会华联最年轻的市长，我们的谢豪杰市长候选人。好，接下来呢，我们的整个荣耀花莲队已经正式成军，我们要请我们的队长，我们的 GLASS 带着我们的所有的队员一起来跟现场乡亲伙伴们一起来宣誓，今年我们要打一场漂亮的选战，好不好？热烈掌声。好，主席还有最敬爱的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罗基委员，还有刚才呢最认真我们的竞选总部的总干事陈启峰总干事，他也是前花莲县党部的主委，那在座还有现任的花莲县党部的主委严宪忠，也是竞选总部的执行总干事，在座所有现任的议员，包括张志才议员，还有即将要成为新议员的我们台上所有的荣耀花莲的队员、竞选干部，还有所有的支持者，大家好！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这就是美丽的花莲。首先要告诉大家，要非常感谢主席。大家知道，全国都在打选举，我们花台湾的西部。六都直辖市主席还没有跑完哦，但是他先来花莲，非常的支持花莲，给主席掌声鼓励，感谢主席。这代表花莲的重要，花莲今年不一样，花莲我们正在打一场历史性的选战，因为即将要产生历史性的结果。花莲今年不一样，大家都会讲说花莲很艰困，我们都知道花莲的艰困众所周知，我也跟主席说花莲真的非常的艰困，主席也知道，但是艰困不代表不可能，我总是告诉大家，过去我们曾经在花莲赢过哦，我们在这里赢过，但的确我们在这里败过，我们输过，可是我们心中依然有那一把火，我们的理想还在，这一把火叫做民主，花莲要花莲人自己做主，这一把火也叫自由，我们在花莲有免于恐惧的自由，我们要有言论的自由，我们要可以讲我今年想投谁的自由，我今年如果有一天跟古拉斯一起照相合照被人家泼在脸书上，我有免于恐惧的自由，这个也不过是21世纪
了台湾人最基本的权利，这是我们作为一个人最基本的权利。我们今年必须要打破恐惧，所以在今年我出来参选。我告诉大家，我要重新定义花莲，因为花莲不是台湾的后山，花莲不是大家假日来游山玩水两天三天而已的地方，花莲是我们生活、工作、就学、就医、赚钱、养活下一代的地方。花莲已经是台湾的守护台湾的国家安全、经济安全、粮食安全的地方，花莲不是后山，因为我们是花莲人。花莲人说花莲不是后山，我们是荣耀的花莲，你们同意吗？同意。花莲需要各式各样的建设，我们要经济的发展，我们要农业的升级，我们要进步的医疗，我们要快速的网路宽频的建设，我们要可以自由自在发展运动、音乐、艺文的环境。最重要的是，竟然到现在我还要说花莲需要稳定充足的水利跟电力，这个是我们要的花莲，这个才是我们想要看见的花莲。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害怕，就像刚才陈景峰总干事所说的，其实大家不知道，在主席确定要征召我之前，主席找我到他的办公室，他聊天，他说 Plus 花莲非常的艰困，但是我们要加油。我说对，主席，我知道大家以为这是 Mission Impossible，大家说我是女版的汤姆克鲁斯，但是呢 Mission Impossible 过程中，你在执行任务的时候都会被别人说不可能，但是最后他都会赢，我们会赢，大家会赢。今年是一个非常非常不一样的选举，我们走过了每一个乡镇，包括花莲市区，我们看到跟我们握手的人，他的表情不一样，他的眼神不一样，他在今年看到了一种不一样的选择。我曾经当过国会议员，我曾经在直辖市服务过，在地方政府，我曾经在行政院还有总统府的中央机关服务过，现在非常感谢主席，他让我带着国家长久以来滋养我的学历还有行政立法的经历，我即将要回来花莲服务。大家，我会是一个好县长，我会是一个绝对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的县长，我会是一个绝对不会侵夺人民财产的县长，我会是一个把花莲还给花莲人的县长。好，花莲是属于大家的，花莲是属于你们的，你们同不同意？我今天要再次的感谢主席来到花莲，就像我说的，大家都了解，六都还没跑完，先来花莲，这背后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因为花莲今年非常重要。我也要非常感谢主任委员罗国清，因为在非常短的时间之内，我们的主任委员整军带队，我们的陆海空战的部署已经在短短的不到两个月的时间之内在花莲打出了成绩，大家看到我们的时候不是击掌举拇指就是拍我的肩膀说加油，我们要赢，
感谢，感谢我们的总干事陈显峰、执行总干事县党部的主委严宪忠，还有感谢所有今天的无名英雄，我知道你们都藏在每一个座位的角落，我们的竞选总部的竞选团队干部来挥挥手尖叫一下好不好，你们最辛苦，为我们台北的上山下海，从最北端到最南端，花莲是全国最大的一个行政区，4000多平方公里，全国最大的一个县，最大的一个市，花莲拥有全国最长最长的海岸线。我再说一次，花莲被我们重新定义，它是一个对台湾重要的县份，是一个守护台湾的国家安全、经济安全还有粮食安全重要的一个县。我们花莲人很重要，我们最后也要特别感谢现在站在我的背后这一个非常非常优秀勇敢的年轻的团队，因为我们刚夜间临近，当我们开车开了150公里回到我们的基地，彼此看着彼此疲倦的脸，递给对方一条毛巾，递给对方一杯热茶，我们知道我们今年打一场非常不同的选战。我最后要不要感谢的就是花莲人，因为我今年看见了花莲人值得令人尊敬的勇气还有骄傲。我们今年勇敢了，再说一次，我们今年要赢，你说好不好？好，我们今年会赢，你说好不好？创造历史，再次的感谢主席愿意让我回家服务，然后也再次的感谢今天所有的支持者。我们知道现在在疫情期间，我最后再要讲一个，讲到疫情，徐县长还有副县长已经联合重复换位置做了13年，现在他们还要再做4年，13+4，花莲人被隔离太久了，我们不要13+4，花莲人要解隔离，我们要出关了，11月26号我们要出关了，大家说好不好？来欢迎我们的太平湾总统上台跟我们说话。刚才给我们做一个非常精彩演讲的我们花莲县我们县长候选人 Glass， 还有我们的总干事，他的演讲也是非常非常的棒，所以主委你这个有较有信心无？有啊！我今日拄到咱的主委，伊就甲我讲，这摆会行，这一次会赢啊！啊，咱的江淑君啊，我们的前主委，啊，我们现任的严主委，还有我们双。哦，庄志才议员你啦哈，这个是老伙伴哈、我们的副执行长你都，我们的郭副执行长你啊，还有我们站在后面，我刚才看了一看哦，
都很年轻哎。我们给年轻人一个机会好不好？好。我们给他们一些鼓励好不好？好。让他们都掌声好不好？好。刚才古老师的演讲精不精彩啊？我听了我都觉得，啊，我们选对人了哦。古老师还谢谢我们，提名他来担任我们花莲县县长的候选人。我要告诉古老师说，我要谢谢古老师愿意挑起这个责任。我们给古老师鼓励一下好吗？这个选战会是很辛苦的一个选战，但是我们的主任委员也告诉我们说，这一次也行啊，哦，一定会赢啊！大家有没有信心？有。有没有信心？有。选战会是很辛苦，但是困难艰困不代表不可能。虽然刚才古老师说我们要挑战不可能的任务啊，他说不可能的任务最后会是成功的。那古老师，我刚才听过，他做了一个对我们花莲现在所处的情况最好的诠释。我们要不要解放花莲啊？要！要不要解放花莲啊？要！我们有没有信心？要！我们要打破这里的家族政治，我们把花莲治理好，让我们花莲人觉得很光荣。大家说好不好？好。我跟民进党主席2008年从2008年担任民进党主席以来，花莲一直是每一任的民进党党主席最大的挑战。那我们知道这里很困难，但是我们也从来没有忘记我们对花莲人的承诺。这么多年，我们派出的都是最优秀的候选人，而我们执政以后对花莲的建设也从来没有打过折扣。2010年花莲县立委补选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派出条件最好的美琴上战场，虽然我们没有赢那一场选举，但是美琴开始深耕花莲。那一场的选举让我印象深刻，几乎全台湾的民进党人都跑到花莲来助选，我们全花莲的我们的支持者也全部动员。虽然没有成功，但是那是一个非常让人感动的一场选举。2012年，美琴出任分区立委，那个时候美琴可以回到她最熟悉的国际外交领域，但是他选择跟花莲人在一起。那个时候我常常看他提着他的猫笼，每一天每一个周末很辛苦的往来台北跟花莲之间，而且他的猫越来越胖所以跟猫一起旅行对他来讲确实是越来越沉重的一个负担。不过他觉得跟花莲人在一起的感觉真的很好。他其实也在立委的任内替我们花莲争取了不少的交通的建设。那我们民进党有一个传统，就是我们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我们一定会优先礼让东部的立委，花莲的、台东的立委。我们知道花莲的交通建设是最需要的，所以虽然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是一个很热门的委员会，大家都想着要进去，民进党永远给我们东部的立委留下优先的位置。他也希望把这里的交通做好，那产业还有观光可以带到我们的花莲，那让我们花莲人有更多更好的工作。那今年我们那再一次派出我们最好的人选，这个人就站在我旁边的古老师。
烂熟的，你也会跟我说民进党干嘛你找这么好的人选。我跟各位报告，我第一次看到 Glass 的时候，我还没跟他讲过，是他在桃园担任人民局的局长。那时候我听完他的简报后，我觉得这位局长真的很能干，讲话非常清楚，条理分明，而且带着自信，所以我相信 Glass 一定是未来我们原住民具有代表性的非常重要的人。所以在后来我觉得我们应该持续的让 Glass 有更好的机会，所以我们就提名他做不分区立委。那么之后呢的历史大家都知道了，他做了我们行政院的发言人，也做了总统府的发言人。所以我要告诉我们花莲我们的支持者，我们的乡亲，这一次我们派出的是最佳的人选，而且最强的候选人，你们同不同意啊？那我刚才也仔细的听 Glass 他对我们花莲的愿景，没有错，花莲这几年确实总觉得应该有一些发展，有一些机会。但是我要告诉各位，县长在地的首长是不是有那个心也愿意跟花莲一起来努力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古大告诉我们说他跟我们花莲人一起来，跟我们花莲团队大家一起来，一起来拼，大家说好不好啊？好，大家说好不好？好。他说他要连接世界的花莲，要打造一个连接世界的花莲，他要比照欧美日先进国家，整合我们县里面的交通、观光和食宿，发展成为一个便利的保护平台。他还有一个重要的政策，就是要打造农业升级的花莲，一方面要招商引资，让更多的企业来我们花莲设厂，另外一方面他也要发展智慧农业，建立在地的加工、冷链跟运输系统。Glass 认真有能力，他有完整的中央历练，有开阔的视野，跟最重要的一件事，他是一个很有勇气的人，大家同意吗？他已经准备好了，他要让我们的花莲产业再升级，拼出多元的市场，把最好的花莲行销到全世界。郭大师的老家在玉里，叫做哈拉湾，哈拉湾部落。有没有在哈拉湾部落？今天有没有人来？有。在哪里？举手一下好吗？好，在那里。恭喜哈拉湾部落，我们出了一个非常能干的女生。从刚才的演讲你就知道 Glass 不但了解花莲的需求，他更了解花莲人心里的感受。所以我们要一个知道花莲要需要什么样的建设，得知道说花莲人心中所想的荣耀花莲是什么样的花莲。所以在这里我郑重地跟大家说，我们选择 Glass 是一个正确的选择。那我们也希望我们花莲的乡亲，我们一起来让我们这个正确的选择将来来带领我们，好不好？好。我们在中央执政，那过去这几年我们持续地构建花莲的长照服务网，我们前瞻基础建设计划也编列了预算来强化我们部落文化的健康站硬体的设施。所以我经过我们的园林会的主委宜匠给我做了一个简报，他说现在在我们原乡部落里面，我们的这个长照的服务还有
健康站做得非常的好，很多的年轻人回去有就业的机会，而我们的老人家得到更好的照顾。我们将来 GLASS 当县他已经跟中央我们一起合作，我们把它做得更好，好不好？好。来跟各位报告，我们中央政府明年的总预算将会创历史新高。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国家的力量变大，我们的 GDP 变大，我们有更多的财政的资源可以投资在我们的国家，所以我们将会投资更多在社会福利、社会照顾。我们照顾老人家的，我们的长期照顾2.0。我2016年担任总统的时候，我们预算只有50亿，全国的预算只有50亿，今年已经到达600多亿，明年会达到670几亿。我曾经到一些原住民部落去看我们的这个部落里面的朋友，有老人家跟我讲，头目告诉我，他说我们要长照。啊，一瞬间我突然觉得说，我们都觉得头目很厉害啊，可是头目说他也需要长照。所以这个长照的需求是每个人都需要的，我们每个人都会老啊，这个长照对台湾的社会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预计我们逐年的增加，而且我们财政的准备也都准备好，我们要有一个贴心的县长，让我们长照做得更贴心更好，大家说好不好？好。我们也会投入在地方建设，我们把地方建设的预算也增加了，那我们要有一个能干的县长，把建设做在我们花莲人最需要的地方，让花莲人能够感到便利，让花莲人有个发展的机会，大家说好不好？好。中央已经准备好，我们愿意投资地方，也愿意跟地方一起来合作，重点是我们有没有一个好的县长带着大家我们一起来努力。所以这个曾经在立法院当过立法委员，在行政院当过发言人，哎，各位发言人不是出来讲讲话而已，发言人必须把行政院所有部会的业务跟政策搞得很清楚的时候他才可以出来讲话，所以他事实上他知道我们行政院各部会，也知道各部会的人到哪里找什么人做什么事，也知道各部会的政策，他也做过总统府的发言人，所以什么都行不通的时候他知道要打电话给总统啊。对了，做县长有行政院的支持，也有总统府的支持，至少他打电话是有人接的。所以我们选战到现在只剩下倒数82天，我们要用最好的政策来说服花莲人，用最好的中央政策的政绩来支持我们乡亲的支持。我们所有的候选人和党公职在这里，党主席要拜托你们，我们要全力冲刺，把我们的理念还有我们对花莲的愿景一遍又一遍的县庄，请上。
们呢能够到我们的会场呢，把我们今天的授旗仪式能够分享出去。来，我们是一个静态的，好了，来，我们全部往前来，自己后面的露出自己灿烂的脸哦，自己找空位。来，前方有我们的摄影师在前面的看着。来，我们先来个静态的，我们右边比右手，左边比左手，比赞好不好？好嘞，把你们的手举出来，往前推。我们荣耀花莲队赞不赞？九一总统棒不棒？郭子栋帅。好，我们现在动态高呼口号喽！来，一样，右边举右手，把我们拳头举出来，左边举左手，我们大声的呼喊：荣耀花莲！在场每一位乡亲伙伴，你们的努力，让我们大家一起来。